平益国际本着自然、纯净、平衡的理念，从事牛蒡器作长达30多年，一条龙的流程控管，原料安全有保障，提供最优质的牛蒡产品，让全民享受健康生活。大家好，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是品益黄金牛蒡片。牛蒡呢是中药材及蔬菜中的极品，营养价值非常高。将新鲜的牛蒡根部切片后，再经过日晒处理，就成了牛蒡片，可以用来泡茶或做料理使用，是营养又方便的养生食材。这口黄金牛蒡茶包盐水新鲜牛蒡，经过多道繁复工法处理后，再研磨做成茶包。完整保留牛蒡原味，冲泡后茶水呈现金黄透彻，口感温润回甘，散发浓郁的清新香气。黄金牛蒡松是将牛蒡捣碎，再加入非基因改造的大豆及小麦纤维，经过多道严谨的手工制成，就成了美味的牛蒡松，有原味及海苔两种选择，很适合当作点心或早餐，营养又方便。这款牛蒡片可是最具养生的零嘴，低卡、低热量，还有丰富的膳食纤维，有原味及芥末两种口味。坚持品质及产地契作，产品通过 SGS 检验及原谱安全认证，更外销多国，为台湾牛蒡开创另一片新天地。